头，怎么回事？湖畔停着一艘小船，船上放着这个留声机。谁的小船？不知道啊，周围没有人，只有这个留声机在那儿咿咿呀呀的唱，真够吓人的。怎么回事？出事了！炸弹！走，出去看看。不用麻烦了。不好，有刺客！陈部长，有人袭击公馆，我们保护您和夫人，马上撤离。电话线被割断了。你不是说电话线被割断了吗？是那一线，是那一线。喂，我来了。他来了！你们两个守住楼梯口，只要看到他，立刻开枪。是。你们两个保护夫人的房间。是。我想，他一定不敢从楼梯上来，最有可能的攻击点就是，陈部长，你二位藏在桌后，守住大门。后面，我和部下埋伏在露台的玻璃门旁，只要他进来，就乱枪打死他。还有没有其他人？听动静好像是没有了。
你陈文翰，原国民党政府民政厅副厅长，现任伪政府社会部部长。是的，你是军统，算是吧。蓝衣社下属猎鹰暗杀队。你就是猎鹰暗杀队。是的。你要杀我？你不该死吗？就因为我投靠了日本人。凭这一点就足够了。其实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那事情是怎么样的呢？目前日本国武力强盛，凭我们中国这些羸弱之兵是无法与之对抗的。国民党已经没有出路了，你看到了吗？蒋介石躲到大西南，龟缩不出。你以为他是真心抗日啊？你可能不知道，他派遣了很多亲信，千方百计与日本人讲和。现在戴笠就在香港，与那个南本石龙会面，探讨中日合作问题。只是这些你们并不知道而已。他们用狭隘的民族主义来迷惑你们，只不过是要利用你们为自己消灭异己而已呀。其实啊，日本人是想把中国治理好的，是想要东亚各国共同繁荣昌盛，这与我们的目的并不矛盾呐。说吧，说什么？你和那个日本人在商量什么？我们在说些闲话。别开枪！我说，村上对我说，天皇特使进京武夫即将抵沪，他受天皇之托来中国寻找天国宝藏。哦，天国宝藏？什么天国宝藏？就是太平天国留下的一笔巨大的宝藏。仅仅奉天皇谕旨，组织了一支由浪人、考古学家组成的行动小组，要求驻华日军以及维新政府全力协助，一起尽快找到宝藏。是这样。兄弟，我该说的，我求求你，放我一马吧！刚刚你说日本人想把中国治理好，是像屠杀南京老百姓那样治理中国吗？啊！几十万人都是你的同胞，你却能说出这样的话？这任何人都发恐。世界上哪有一场战争不死人的？南京之间，不是日军失去了理性，那不是偶然事情。淞沪会战后，日本海军战队进入上海，就非常严密了。是我见过的最不要脸的人。最初，我以为日本鬼子侵略我的国家，杀害我们的同胞是最可恨的。然而现在我终于明白了。像你这样无耻的汉奸，甚至比侵略者还要可恨。正是你们这些无耻之徒的存在，日本人才能在中国站稳脚跟。正是你们这些王八蛋们帮忙，中国人的钱才会源源不断地流进日本鬼子的钱包。刚刚你竟然说，南京遇难的几十万同胞是死于偶然事件，我简直不明白。这种不要脸的话你都能够说得出口，还有什么是你不敢做的？什么是你不能做的？本来我有一个习惯，不会当着家属的面杀害他们的亲人，但是对于你，我改变了主意。我决定让你的妻子亲眼看到你死去。这样对他是个最好的教育。
杀死我吧！我只杀汉奸。夫人，这位是76号特工总部的李主任。李志群，夫人节哀。李主任，这是怎么回事？我也不知道。大约8点钟左右，我正要休息，楼下发生了爆炸，紧接着传来了密集的枪声。过了一会儿，声音没有了，我还以为事情过去了。谁知道，几分钟后，爆炸声再起，一个身穿黑色皮大衣的人闯了进来，当着我的面杀死了他。猎鹰暗杀队，又是猎鹰暗杀队。胡科长，李主任呢？在公馆。踏下脚印。是。明白了。袭击者先用炸弹解决掉了公馆门前的守卫，而后从厨房潜入客厅，杀掉了客厅的警卫。然后他来到这里，利用这条绳索将楼下死去的警卫荡进2层书房。啊，这一点从书房的情形不难看出，袭击者首先将一枚手雷拔去保险环，攥在死去警卫的手中，而后用绳索捆住尸体，荡进2层书房。哦，是这样。楼上的保卫组长听到枪声，误以为闯进书房的是刺客，便立刻开枪射击。然当他们将刺客的身体翻过来时，尸体紧握引爆信管的手松开了，手雷立刻爆炸。就这样，保卫组长2人和村上阁下被炸死。
与此同时，真正的刺客趁楼梯口的2名守卫惊慌之际冲上楼来，用长刀一类的武器杀死了他们，而后进入卧室，再杀2名守卫。当陈文翰部长走进卧室时，刺客已经在等他了。主任，这难道是一个人干的？很不幸，是的。谁干的呢？难道又是？你说的很对，又是猎鹰暗杀队。李主任，老胡，怎么回事？出大事了！特高科的小林园科长和重庆刚刚过来的国民政府警务厅厅长张宏达被人杀死在粤朝会舞厅。什么？我已命人将舞厅封锁，你快去看看。走。混账！你们简直是一群废物！面对抵抗分子如此猖獗，你们竟然束手无策。是，可袁田长官，刺杀发生在法租界，这我们也无能为力啊。抵抗分子就是利用皇军无法进入租界这一有利条件，在日控区和租界之间策划了一次次的暗杀。仅仅3个月，杀害已经发生了近20次针对维新政府和日本皇军的暗杀事件。今天夜里的刺杀，更是公众血腥、明目张胆，简直可以说是猖獗之极。我们不但损失了2位政府要员，就连陆军情报部特高科科长小林元少佐都死于抵抗分子之手。这是对大日本帝国的藐视，是对皇军的公然挑衅，是可忍，孰不可忍？我曾多次告诫住在租界以及喜欢到租界的舞厅、餐厅活动的友邦人士和政府要员，请他们搬回日控区居住，并在我们荔枝所带的地区活动。然遗憾的是，他们不愿意听从我的劝告，认为我是在危言耸听。正是因为这个原因，悲剧才一次次发生。李阁下，你作为76号特工总部的负责人，必须负起责任。我限你3天内破案，将凶手绳之以法。对不起，袁田长官，我没有这个能耐，不可能在3天之内破案。哦，是吗？这算是你公然违抗陆军情报部梅机关的命令吗？我想提醒李阁下，梅机关可以支持你，当然，他也可以毁掉你。在维新政府当中，觊觎76号特工总部主任这一职位的，应该是大有人在吧？袁田长官，我能说2句吗？当然。在此之前，我曾向长官汇报，目前活跃在上海的抵抗分子，主要以国民党军统控制的蓝衣社为主，其中蓝衣社下属一个名叫猎鹰暗杀队的秘密行动小组最令人头疼。这个组织行踪十分诡秘，已经成功执行了10几名友邦人士和维新政府要员，并策划了数次针对皇军的爆炸案。最近的一次就是在几天前，将驻扎在江湾区的皇军海军陆战队军备仓库炸毁。哦，炸毁海军陆战队军备仓库的就是这些人？是的，可以毫不夸张地说，最近发生在上海的暗杀行动，80%是由猎鹰暗杀队策划执行的。今天夜间闯入公馆刺杀陈文翰部长，以及在舞厅刺杀小林科长的，也是他们。哦，你怎么能确定？他们这些人出击时有着非常显著的标志，那就是他们驾驶着一种奇形怪状的4轮摩托和装有重型火器的敞篷汽车。猎鹰暗杀队的首领是一个穿黑色皮大衣、戴面罩、
身背武士刀的男人。今天夜里，在湖滨公馆，陈文翰的妻子就亲眼目睹了这个人。目前只知道这个组织由7、8个人组成，他们武艺高强，来无影去无踪，凡出手必定惊世骇俗，可以说得上是军统特务集团精英中的精英。我们是用尽了办法，但收效甚微，因此，对于长官的要求，智群无法达到。但我向长官保证，一定竭尽全力，尽快破案。李主任，明天天皇特使金井武夫阁下即将抵沪，他带来了一份绝密计划，届时维新政府、新亚院以及日本陆军、海军驻沪司令部将在新亚院华中联络部举行隆重的欢迎宴会。你务必做好安全保卫工作，绝不能再出差池。请长官放心。团长，小林科长点了我的牌，他是这儿的常客，我们是老熟人。是。小林科长，请你相信，客栈后有个舞女在门外说你点了她的牌。哟西，请他进来。是。进去吧。老板，让我来陪小林科长跳舞。这里就是猎鹰暗杀队的总部，位于皇朝歌舞厅地下，非常隐秘。所有行动都是在这里策划和实施的。我总是在想，是什么将我这个图书馆的管理员与燕双鹰和猎鹰暗杀队的命运紧紧地结合在了一起？也许一切都要从传说中太平天国留下的一笔巨大宝藏说起。老爷叔，老爷叔，老爷叔，老爷叔！宝藏与天国同在。借着马歇尔的门，踏上神圣之路。什么？你记住了吗？宝藏与天国同在，
借着马歇尔的门，踏上神圣之路。到青龙脊，找到圣杯，藏宝图在圣杯中。老爷说，老爷说，宝藏与天国同在，借着马歇尔之门，踏上神圣之路，到青龙脊寻找圣杯。这是什么意思？青龙脊，青龙脊。怎么又在跟这个小猴子较劲呀？操不行。亚叔、小江，你们回来了。哎，传英，你担心我了没有？大名鼎鼎的舞女，还用我担心啊？啊？没良心，人家可是一直担心你呢。看得我浑身发冷。那是你本来就冷，不爱看就别看，一边待着去。我说你别着急呀，是不是？没人说我不愿意看呀，那得先征得你同意呀。哎，亚叔，咱们说好了啊，只要你答应，我可以从早上起来坐在你身边，一直看到夜里。那要是人家在吃饭呢？那我陪着。那人家要是睡觉呢？我也陪着。你说什么呢你？又陪了？谁让你陪？就你这德行吧，长得跟墙皮似的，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我是癞蛤蟆，可是除了我这癞蛤蟆，还有谁把你当天鹅呀？我看在有的人眼里啊，你连老母鸡都不如啊！说什么呢你？谁不如老母鸡啊？哪个说我不如老母鸡啊？哎呀，不是，你比老母鸡强多了。你个大笨蛋，你还有脸说我？我要是老母鸡啊，你就是个大废物！谁是大废物啊？你就是你！我怎么是个大废物了？啊？就你那动作，比那老乌龟还要慢啊！今夜动手之前，也不知道谁对我说，有我保护你，不会有事的。包厢外的4个特务交给我。哎呀，是我说的。结果呢？结果，哎呀，只打死了2个，那是因为因为什么？就是因为你太慢。幸亏我多了个心眼儿，腾空窜了出来，在空中干掉那2个家伙。要是我从包厢门走出来，哼，那就算行了。死的就不只是小林园和张宏达，还多了个我郑雅舒。你不是，这外头的特务听到包厢里的枪声，那提前做好了准备。你说我这出手已经够快了，可是没想到还是让那2个家伙给躲开了。说的好听，还保护我呢，整个就是个大废物。哎，我的自尊心严重的受到了伤害。你才不会呢！就你那脸皮呀，比城墙拐弯还厚，自尊心啊，比大块鹅卵石还硬，还有什么能够伤害你呀？没人能伤害得了你。是啊。小江，我要是你啊，就不惹他。怎么样？这次行动我们干得漂亮吧？还可以吧。就不能夸人家一句吗？漂亮，
那你是不是应该奖励奖励我呀？怎么奖励？带我们到外面庆祝一下吧。对呀，好啊，整整1个晚上，你就说了这么一句话，我爱听。大家看见了吧？我就说没人能伤害得了他吧。这你可说错了吧？哎，应该说我这叫心理素质好，自尊心恢复得快。刚刚被伤害，唰的一下，马上就好了。要我说啊，你们俩就是一对活宝。对，哎，双阳，走吧。走吧。哦，我有点累了，你们去吧。扫兴。伯爵，那我们就先去了。去吧。走。哎，注意安全啊，不要离开租界。放心吧，没问题。怎么，你们不去啊？留下来陪你啊，谁让咱们都是朋友？你不参加，我们到哪儿都没意思。自从老头子去世后，你整天对着这个小木盒发呆，你究竟在想什么？这是老头子留下来的，说是关乎着一笔巨大的宝藏。听他话里的意思，似乎与70年前的太平天国有关。宝藏？嘿，或者双英，你这是怎么了？你不是个爱钱的人呀？怎么这会儿财迷转了向了？这老头子死的时候已经90多岁了，这人到了这个年纪，临终前说的话，你能信吗？哎，咱们老头子钟天祥可不是个老糊涂，那是上海滩赫赫有名的总批霸，不管是青帮红帮还是街头流氓，都得瞧咱们老头子的脸色行事。他说的话还能有假啊？谁说老头子老糊涂了？我是说人到了这个岁数啊，这容易产生幻觉。不，老头子一直很清醒，而且据我所知，他年轻时曾做过太平军的将领，是忠王李秀成的部下。后来太平天国失败后，他逃离军队，来到上海，才成立了现在的中社。他留下的这枚大印，款式正是与忠王有关。这就说明老头子绝不是临终前的胡言乱语。哎，可是以前我可经常听说什么墓穴宝藏啊，什么地下财富吧，全是假的。不管真的假的，先弄清楚老头子遗言的意思再说吧。天国记事，南王传记，西王传记，北王传记，英王传记。是谁？这里是开纳路图书馆吗？是的。
我听说整个图书馆都是有关太平天国的图书。没错，你要有关哪方面的，我给你推荐。我想看一看有关忠王李秀成以及东征军的历史资料。请稍等。小心！忠王传记和太平军东征记事可以吗？好，非常好，谢谢。哎，图书馆是不是只有你一个馆员？你怎么知道？从你熟练的操纵高梯就能看得出来。哦，有意思，我倒想听听。如果管理的工作人员够多，你就不会练就这样一套节省力气的办法。你是个聪明人。是的，整个图书馆只有馆长与我2个人。只有2个人？嗯，我们这里是专科形式的图书馆，平常来的人很少，大部分时间都很闲。看你的工作是一种享受。谢谢。那里有桌子，你慢慢看吧。谢谢。青龙集，真的有青龙集。青龙集，你还在这里？啊？怎么了？你的表情好奇怪呀。还以为你早就走了。我找到了一些需要的东西。哦，需要帮忙吗？这张东征图显示忠王李秀成的大军曾经路经苏皖交界的龙虎山。是的，那是天国胜利12年，也就是西元1862年。忠王李秀成大兵压境，在上海外围击破了洋人华儿组建的洋枪队，并攻占了松江、江湾、吴淞等地，将租界团团包围。洋人万分恐慌之下，派出使者面见李秀成。李秀成看在同是基督弟兄的份上，与洋人签订了一份互不侵犯合约，而后率军离开，一路东进。3个月后，李秀成在苏皖交界的龙虎山击溃了淮军团练使李广华的军队，成功打开了通往安徽的大门。大军在龙虎山的青龙集休养1个月后进入安徽。李秀成的大军曾在青龙集休整。是的，这些在我给你那本《忠王传记》中都有记载。时间太紧，我还没来得及看。你看能不能这样，让我把这本书和地图带回去仔细研究？按图书馆的规定，馆内的书籍是不允许带走的。好，我可以把钱压在这里，看完后一定奉还。
你等一下，我去请示一下馆长。谢谢。青龙脊，青龙脊，真的有青龙脊。先生，馆长说可以把书借给你，但要留下姓名和联系方式。好的。你叫燕双英？哦，是的。这个名字很特别。你在广场舞厅工作？哦，是啊，那是我自己的舞厅。你是开舞厅的？是啊。不像。那我想做什么的？看你的穿着，像记者或者作家。多谢抬爱。我就是个开舞厅的。你肯定还有第二职业。也许吧。能不能告诉我你的名字？我叫严韵瑶。记住了。谢谢你，严小姐。不客气。再见。他是个不简单的人。馆长。你说的很对，这个人绝对不是开舞厅的那么简单。您怎么知道？他的眉宇之间充满杀气，绝不是个好惹的人，所以你要小心。我？可这跟我有什么关系？我看得出来，你很欣赏他。馆长，您说什么呢？我只是随便说说。完成后1个星期再联系。看看，好像有什么重要的事情。伯爵，酋长，你怎么来了？好，干得好！昨夜这两下子打疼了日本人，现在日控区闹翻了天，日本鬼子和76号特务到处抓人呢。
这才叫威震敌胆呐！啊！现在日本人和76号，只要听到猎鹰暗杀队这几个字，那真是谈虎色变呐！岂止是谈虎色变，我看呀，他们梦里都会被吓醒呢。没错。是啊，我马青云自复兴社成立，便在特务处任职，直到今年初，复兴社改为军统局，所有行动几乎都有我参与，大大小小的刺杀，我策划过5、60次，见过了很多了不起的行动组，也见过很多了不起的杀手，可没有一个能超过猎鹰暗杀队，更没有一个人能比得上你燕双鹰啊！我要给重庆的戴老板打电报，替你们请功。猎鹰暗杀队很小，小到在人海中无法寻觅，可它却与千千万万被日军残害的中国同胞的亡灵汇聚在一起，这才可以无坚不摧、无往不利。这不是猎鹰暗杀队的功劳，更不是燕双鹰的。要请功，就给东北、平津、给南京死难的同胞，给千千万万被日本人残害的冤魂吧。好，卓英啊，说得好啊！卓英，你这话说得地道，说得结实，说得我们的血往脑子上涌。你率领咱们中社的弟兄们参加军统，加入蓝衣社。起初还有人不太理解，现在大家都明白了。日本鬼子占了我们的家，杀了我们的人，我们就以血还血，以牙还牙，就是出了命也值得。什么有人不太理解？还不是你？还不许有个转变的过程啊！亚叔是故意气你呢。哎，对了，酋长，不是说好1星期以后再见面吗？怎么今天就来了？哦，卓英啊，联络站接到重庆密电，有重要情报。哦，什么情报？重庆方面从日本得到情报，天皇特使金井武夫即将到沪，他带来了一份绝密计划，名为金百合。怎么，你知道？是的，昨夜刺杀陈文翰时，他也说起了此事。这个所谓的金百合计划，是为了太平天国留下的宝藏。宝藏？又是宝藏？我们昨天还……不说话你会死啊！酋长，你们说，知道计划的具体内容吗？只知道与一笔古老而巨大的财富有关。据说这笔财富足可以支付日军在东亚地区20年的军费。为此，日本天皇授权兴亚院组建了一支由武士、警卫、军队以及特务组成的行动小组，由日本军部和伪政府全力配合，完成这项计划。这笔财富究竟是何出处？竟然惊动了日本天皇，而且居然如此大动干戈。这就是你的任务。哦，明天晚上，伪政府要员与兴亚院及日本陆海军将要在华中联络部举办盛大的欢迎仪式，迎接天皇特使金井武夫。你们的任务就是想方设法混进欢迎会，搞到金百合计划。怎么，重庆方面也对这笔宝藏感兴趣？是，总不能让宝藏落入日本鬼子手中啊。这倒是。那华中联络部可是戒备森严，高墙电网，里里外外有5道岗哨呢。平时想混进去都难如登天，就更别说天皇特使来的时候了，那肯定是加岗加哨啊。再加上李志群的76号负责保安，那简直就是龙潭虎穴呀！哎呀，可怎么进去啊？林小江啊，林小江，你号称飞人，谁知道却是个不折不扣的胆小鬼。哎，我怎么是胆小鬼了？别人不知道，我还不知道。就凭你的轻功，什么高墙能拦得住你啊？是，你说的对，墙高不怕，那关键上面还有几米高的电网呢。
那根本借不上力呀。人啊，只要碰到上面，立刻就会变成焦炭。再好的轻功也得要借力呀，那总不能插上翅膀飞过去吧？哼，我真要碰上电网了，那我林小江可就不是什么飞人了，那就变成废人喽。好了好了，不要再做这种无谓的争吵了。顺英，你觉得怎么样？我需要一只宝石戒指。宝石戒指？我是不是听错了？你的耳朵非常好，我就是要一只宝石戒指。可这是什么意思？用它去换一张进入华中联络处的请柬。这可真让我有些莫测高深了啊！停车！放行！中村君，燕君，青木长官让我在这里等你。青木长官在吗？正在等你。走吧。我赢了！我战胜了大松！我终于战胜了大松！燕军，我战胜了大松！你知道他是海军陆战队剑道比赛的总冠军，我赢了！我真的赢了！是的，青木君，我看到你出剑非常稳定。燕军，这都是你的功劳。我跟你学习不到3个月的时间，剑道水平突飞猛进。那是你的悟性好。你再给我们示范一次吧。好吧。剑道之精髓在于和气，气和则顺，气凝则阻。出剑时，在上身保持姿态的同时，手臂及其手腕要极其放松，绝不能浑身僵硬，以致动作变形。否则，非但无法击中对手，还会将自己的破绽卖给对方，招致失败。你俩过来。凭你们的技术，不会这么快的输给我。知道你们输在哪儿吗？因为你们怕我，觉得我的技术比你们好，因此非常紧张。我能明显的感觉到你们出剑时充满了疑虑，失去了往日的果断，这才会被我钻了空子。因此，不管对手强大或者弱小，都要保持平和的心理，松弛的状态，同样对待。是。你们继续练吧。继续练习吧。燕军，我们到办公室说话吧。
青木君，我找到了一件你喜欢的东西。哦，是什么？哦，哦，翡翠。吴彦君，这块翡翠水头十足，摸起来温润柔滑，很了不起的。是的，这块翡翠的成色非常好，于是我把它买下来，送给你。啊？送给我？是的。这个礼物太贵重了，我不能收。你是我的老师，应该我送你礼物才对的。中国有句老话叫“宝剑赠烈士，红粉赠佳人”。世间之物总要送到识货的人手中，方为尽善尽美。你喜欢翡翠，那就收下吧。这个，凭你我的交情，何必为一块石头推来让去啊？收下。那好，我就收下。这才对。青木君，我听说天皇特使金井武夫将要抵沪。是的，我已经接到了兴亚院的邀请，明天晚上7时在华中联络部为特使阁下举行欢迎晚宴。哦，怎么，燕君，你在想什么？哦，没什么，说出来怕是会为难你。刚刚你还说过，凭你我的交情，不需要客套。说吧，我能为你做什么？听说这次特使到来，带来了日本对华金融和贸易的新政策。青木君，你知道，我不仅有几处舞厅，还有一间与友邦非常亲善的洋子贸易公司。不瞒你说，我想亲眼目睹天皇特使的风采，更想听一听特使阁下对华贸易的高见。哦，燕君，你说的很有道理。以你的身份，的确应该认识一下特使阁下。好，对你今后的生意会有很大的帮助。对不起，是我忽略了这一点。请你放心，这件事由我负责安排。中村少佐，请听好，立刻给兴亚院华中联络部打电话，以我的名义再要一份明天晚上晚宴的请帖。请帖上要写上燕君的名字。是的。行啊，双玉，我真服了你了。你是怎么搞到请柬的？上面还写着你的名字呢。这一点已经不重要了，大家立刻动手，仿制4份同样的请柬。